这新洗的被罩啊，给你们试一下除螨仪好不好使？与其叫除螨仪，不如管它叫做床上吸尘器，因为包括床上的一些针织碎物啊，还有皮屑呀、都能给你吸上来。你就像刚晒干的纯棉被罩，一抖了它也全是灰。来看啊，非常干净的滤芯吧，我们现在把它放里啊，一镜到底拍，不剪辑啊，只加速。除螨仪它跟普通吸尘器是不一样的，它是高频拍打的，所以效果要比一般的吸尘器要强得多。来看。我刚换上的，而且就吸了一半床，你看就这些东西。咱先别管这里面有没有螨虫，有多少螨虫，总之没啥好东西吧，吸。